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商业财经频道。你是否感觉到全球银市正在酝酿一场前所未有的风暴？2026年的开年，银市就像一锅沸腾的热水，价格剧烈波动，交割量不断攀升，仿佛一座随时可能爆发的火山。根据最新数据 ，COMEX 的注册库存正在急速下降，而上海的实物库存也在持续消耗。看似平静的市场，其实暗流涌动，每一个数字都在提醒我们，银市的危机正在逼近。为什么这如此重要？因为这不仅仅是价格的上涨或下跌，而是整个市场结构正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。长期以来，纸面合约支撑着价格的稳定，但在强烈的实物需求面前，这些机制正在出现裂痕。过去，这些纸合约让市场看似稳如泰山，但背后的风险已经悄悄积累。2025年 ，COMEX 银交割总量达到了474万盎司，是2024年的2倍多，每个月的交割量都超过了前一年同期。这绝不是偶然，而是市场结构性变化的信号。不仅如此，2026年开年的交割数据更是让人震惊。非传统交割月份的1月，交割量就高达400万盎司，相比2025年的800万盎司，以及2024年的800万盎司，增长幅度惊人。市场参与者提前布局3月交割期，显示出他们对未来银供应紧缺的深度担忧。与此同时 ，COMEX 注册银库存从2025年10月的167万盎司下降到2月初的103万盎司，短短3个月内下降了 38%， 平均每天约有 78.5万盎司被提取。这种趋势如果持续下去，3月交割开始时，仅剩85万盎司左右可供交割，而3月未平仓合约高达429万盎司，即便交割率只达到 50%， 也会远远超过可用库存，这将彻底揭开纸银价格机制的假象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中国市场同样面临紧张局面，上海银库库存跌破400吨，总量在过去1周内下降了约105吨，显示出持续且高强度的实物需求，而非偶发性消耗。实物紧缺叠加市场投机，价格波动只会进一步加剧。这种结构性压力意味着无论是短期投资者还是长期投资者，都必须重新评估市场风险和潜在机会。现在，请想象一下，如果3月交割期真的如预期般高压运行，纸银机制可能崩溃，而市场对实物银的需求将被无限放大。这不仅会改变价格，也可能重塑全球银市的格局。每一个关注市场的人都不能忽视这些数字背后的深意，银市的风暴已经在前夜悄然集结，等待爆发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2026年1月这个非传统交割月份 ，COMEX 的银交割量竟然高达400万盎司，相比2025年的800万盎司，以及2024年的800万盎司，增长幅度惊人，几乎是过往年份的4到7倍。市场参与者提前进入3月交割期，明显显示出他们对未来银供应短缺的深度担忧。这种提前布局也暗示着3月交割期可能面临前所未有的压力。让我们细看具体数据，到2026年2月4日 ，COMEX 注册银库存仅剩103万盎司，而在2025年10月时，这一数字还为167万盎司，短短3个月就下降了 38%。换句话说，每天平均有约 78.5万盎司的银被提取出注册库存。这种高速消耗意味着，如果3月交割期按照当前趋势进行，开始时可供交割的库存可能仅剩约85万盎司，而3月未平仓合约却高达429万盎司，即便只满足 50% 的交割，也远远超过可用库存。这种状况将彻底揭开纸银价格机制的假象，让市场面临极端考验。不仅如此，历史交割数据也呈现出持续上升的趋势。2025年，每个月的交割量都超过了前一年同期，从年初到年末，交割量几乎每月递增。这种长期趋势显示出市场参与者越来越倾向于实际交割实物银，而不是继续通过纸面合约滚动或现金结算。换句话说，市场结构已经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，投资者对实物银的需求已经超越了传统交易习惯。更令人关注的是，这种高交割率对市场心理也产生了巨大影响。投资者看到库存持续下降，交割量创历史新高，自然会加快购买速度，进一步加剧库存紧张和价格波动。这种实物需求和市场心理的叠加效应，使得未来几个月的银市走势
充满不确定性，同时也意味着潜在的历史性机会正在形成。可以想象，如果3月交割期真的如目前数据所显示般高压运行，COMEX 将面临极大挑战，止盈机制的支撑作用可能彻底失效。届时，市场对实物银的争夺将变得更加激烈，每一盎司银都可能被视作稀缺资源，这将对价格和全球银市格局产生深远影响。面对这种局势，投资者必须提前洞察趋势，做好长期策略，否则将可能错过历史性的投资机会。长期以来，银价一直被纸面合约和金融操控所压制，这种人为操作让市场供需关系失真，价格无法真正反映实物的稀缺程度。然而，当投资者开始转向实际的实物银需求时，纸面合约的力量开始显现出脆弱性，甚至在极端条件下出现崩溃迹象。正如已故金融分析师 Ted Butler 曾指出的，如果这种趋势持续下去，全球银市的格局可能被彻底改变。止盈市场在此情形下，已经不再是一个传统意义上的期货市场，而更像是在高压下运行的实物分配机制。每一个数字都承载着真实的交割压力和潜在风险。在中国市场，情况同样令人担忧。上海的银库库存已经处于过去10年来最紧张的状态，总量跌破400吨大关，这意味着市场可供调配的实物银正在快速消耗。过去1周，仅库存就下降了约105吨。这种下降速度显示出市场对实物银的持续高强度需求，而非偶发性波动。投资者和机构纷纷抢购实物银，加剧了库存的紧缺，同时也让价格面临更加剧烈的波动。更重要的是，实物紧缺与投机需求的叠加，可能在短时间内引发价格的大幅波动，甚至带来历史性机会。市场参与者看到库存不断下降，未平仓合约持续增加，心理上的紧张和焦虑也会放大这种波动效应。这种情况下，价格不仅仅受到供需关系的影响，更受到投资者行为和市场心理的驱动。如果止盈机制失效，市场将不得不面对真正的实物稀缺，每一盎司银都将被重新评估其价值。在这种背景下，长期投资者有机会抓住历史性的投资机会，而短期观望者则可能错失良机。全球银市的未来走向将取决于实物库存消耗速度、交割压力以及投资者心理变化的综合作用。现在，我们正站在止盈幻象与实物危机的交界点，每一个趋势，每一个数字都值得我们密切关注和深思。如果我们将目光拉长，来看银价的潜在上涨空间，那真是令人震惊。过去5个月，银价从30美元一路攀升至120美元，短短数月，价格翻了4倍，这种涨幅令人咂舌，也让投资者开始重新思考银市的价值。随着实物银供应紧张和交割压力不断积累，未来几年甚至10年，银价的上行潜力可能远超我们的想象。有人可能会觉得5000美元一盎司的银太疯狂，但如果考虑到市场供需失衡、止盈结构可能崩溃，以及全球库存紧缺的情况，这样的价格并非毫无可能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市场上的每一次价格波动其实都隐藏着机会。虽然日常价格涨跌吸引眼球，但更重要的是去理解背后的市场结构和趋势的累积效应。短期价格波动只是表象，真正能获得收益的是那些能透过表象看清长期趋势的投资者。另外，投资者也必须关注全球银库存和交割数据，这些指标将直接影响未来价格走向。每一次库存下降，每一次高交割量的出现，都可能成为价格快速上升的催化剂。换句话说，价格上涨不仅仅是市场心理驱动的结果，更是供需基本面、结构性变化和投资者行为叠加的结果。因此，当我们谈论银价未来的未知空间时，不只是谈论数字，更是在谈论整个市场力量的重新洗牌。真正懂得市场的人会利用每一次波动布局长期策略，而不是被短期价格所左右。未来的银市可能比我们想象的更加激烈，也更加充满机会。3月交割期即将成为决定银市未来走向的关键节点。这不仅是一次普通的交割周期，更可能是撬动整个市场结构的重要时刻。根据现有数据，3月未平仓合约仍高达429万盎司，而可供交割的注册库存可能不足85万盎司。这意味着市场潜在压力巨大。如果交割率达到 50% 以上， COMEX 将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。这种情况在历史上从未发生过，
市场机制可能首次遭遇真正的考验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投资者可能被迫提前交割实物盈，或者选择现金结算，但无论选择哪种方式，止盈市场的信心都会受到严重冲击。长期以来依赖纸面合约压制价格的机制可能被迫重新评估。对于长期投资者而言，这是一个必须高度关注的关键节点，每一次决策都可能对未来价格产生深远影响。同时，全球资金的涌入以及投资者对实物盈的争夺，将进一步放大价格上行压力。每一盎司被提取到私人仓库，都意味着市场可用供给进一步减少，而这种结构性的紧缺效应将推动价格形成长期上升趋势，而不仅仅是短期波动。对于市场参与者而言，这种紧张局面不仅考验操作策略，更是一种对未来银市布局的提醒。COMEX 和上海银市的库存紧张状态，已经不仅仅是局部市场的问题，它的影响正逐步扩展到全球银市。中国实物银的持续消耗，将深刻改变亚太市场的供需平衡，使得整个地区的银价和库存策略都面临重新评估的压力。而在欧美市场，投资者对实物银兴趣的上升，也会加速全球银价的调整，可能推动全球价格体系的重构。换句话说，银市的紧张局势已经形成全球性的连锁效应，每一个市场参与者都无法独善其身。不仅如此，这种变化的影响远远超出金融市场本身。银作为工业金属和投资金属的双重属性，其价格波动可能直接影响制造业、科技产业以及能源和高科技设备的生产成本。例如，电子、光伏和医疗设备等行业对银的需求非常依赖，而供应紧张将迫使这些产业调整采购策略和成本预算。全球投资者也必须重新考虑资产配置，将实物银和金融投资结合，以应对潜在的价格波动和市场风险。更重要的是，随着全球库存紧缺和交割压力增加，银市的连锁反应可能在未来几年持续加剧。每一次库存下降，每一次交割压力的增加，都可能引发价格进一步上涨，形成长期趋势。投资者必须意识到，这不仅是短期市场波动，而是结构性变化带来的深远影响。总而言之，银市的紧张局势正以不可忽视的方式影响全球市场，从供应链到投资策略，从工业生产到金融资产配置，都可能受到连锁效应的冲击。对于每一位关注银市的投资者而言，把握这种全球性变化趋势，将成为未来获得长期收益和规避风险的关键。面对如此剧烈的市场变化，投资者必须明确应对策略。首先，必须充分认识到实物银的稀缺性，以及长期以来依赖止盈机制压制价格的风险正在增加，止盈机制随时可能面临崩溃。其次，长期持有实物银，而不是追逐短期波动和投机，是应对未来市场不确定性的有效方法。实物银不仅是投资的避险工具，也能在供需紧张时期发挥重要价值。此外，投资者应持续关注全球库存、交割数据，以及主要市场库存消耗的速度。这些指标不仅反映了市场的实际供给状况，也能帮助判断未来价格走势。高交割量和库存快速下降，往往意味着价格上行压力加大，而对市场心理和投资策略也会产生深远影响。简而言之，洞察供需变化和市场趋势，是投资者在银市风暴中立于不败之地的关键。市场的波动不仅仅由库存数字和交易量决定，更深层次的是由人性、心理以及恐惧所驱动。当投资者看到库存持续下降，交割压力不断增加时，他们会本能的加快购买速度，这种行为会进一步加剧实物紧缺，形成自我强化的循环，使价格在短期内出现极端波动。简单来说，心理效应放大了供需失衡，使市场看似混乱，实则有其规律可循。与此同时，长期以来控制价格的市场操纵和止盈压制机制，在强烈的实物需求面前开始逐渐失效，这迫使全球投资者不得不重新评估银市的真正价值，不再单纯依赖历史数据和纸面合约。那些能够提前洞察趋势、抓住市场机会的投资者，将可能获得前所未有的收益，而滞后的投资者则可能错失良机。展望未来5年甚至10年，银市极有可能迎来历史性的行情。供应持续紧张，实物需求不断高涨，再加上止盈机制可能出现的崩溃，这些因素将共同推动银价持续上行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
投资者必须以战略眼光来看待银市，而不仅仅关注每日或每周的短期价格波动。真正的机会在于结构性变化和长期趋势。那些能够提前洞察市场结构，把握库存消耗速度和交割压力变化的投资者，将可能获得显著收益。短期的波动可能让人焦虑，但对于具有战略思维的人来说，每一次库存下降，每一次交割高峰，都是布局长期投资的关键节点。换句话说，未来的银市不仅仅是价格游戏，而是长期趋势和结构性机会的博弈。投资者必须以长远的视角，把握实物银紧缺和市场重构带来的潜在收益。现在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是否已经意识到银市潜在的风险和机会？面对3月交割期即将来临，你会选择提前布局实物银，还是继续保持观望态度？无论你的策略如何，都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和投资计划，让更多人参与到这场关于银市未来走势的讨论中。如果你认为这次银市风暴可能成为历史性事件，不要忘记点赞和转发，让更多人看到即将到来的市场变化。每一次互动都是我们共同分析和理解银市未来走势的动力，也是推动投资者交流经验和策略的重要方式。3月交割期就在眼前，库存紧张、交割压力和实物需求都在叠加，可能会带来前所未有的市场波动。你的每一个行动，每一次分享，都可能成为其他投资者判断市场的重要参考。现在，我想问你，你准备好迎接这场银市大潮了吗？你会如何应对？快在评论区告诉我们吧，让我们一起探讨银市的未来。别忘了点赞加订阅商业财经频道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一集见。